小心地面！哎呀，出手太快，忘记留活口了。哎，去华兄那边看看。 得留活口拷问啊！裴师兄那边有活口就行。要是他也没留呢？罗征兄也没留呢？裴九仙，你也没留活口啊？那就只有指望罗征了。这些人是死士，见逃不走后，就自尽了。 死士是血木崖的人，先去和罗师弟会合再说。这是卓家特制的霸王枪。<笑> 此人难道是卓飞灵？这把好剑，用来杀你，再好不过。你竟然还领悟了剑意！ 其实比起枪，我更喜欢用剑。可惜。 一朝起，几天下征，写好道，生死江湖，长英雄，无双。一战愁，一曲伤，无梦欢笑。被过往，搅了潮，红了眼眶。风动一心，是残阳之伤自己好。再回想，直到寻常。